跟网状图样，像是名牌 LV 上身，飞机制造商空中巴士首度将最新型的 A350 客机飞来台湾展示。搭载80位乘客，飞上35000英尺高空，绕着台湾，感受 A350 初体验。挑高天花板设计，放随身行李，首要伸长点，搭配灯光变化与流线造型，压迫感减少许多。机窗面积增加18%，广角窗户，客舱更显得宽敞明亮。在 A350 的飞机上头还有装设机上摄影机，乘客搭机的同时还能够欣赏机外风景。视听系统除了看影片外，直接装上摄影机，机外风景给你看得够。谢谢。法籍机师首度来台，跟着台籍空姐学中文，空巴大动作宣传，说穿了还是来推销。目前国旗航空已经有一家订购14架，另一家则在观望鉴赏中。初体验业者相当满意，坐起来我觉得很好啊，我觉得你们觉得怎么样？就是很安静嘛啊。事实上，随着油价降，加上观光人次屡创新高，让国际各大航空公司看好台湾市场。中东级航空就已经与桃机接洽，年底打算用全球最大型的 A380 客机直飞台湾航点。而陆籍航空也有意安排特别航班，先抢个头香。按照交机行程，最快在明年第三季，国际航空就会接受第一架 A350 客机，到时候乘客就有机会搭乘新颖客机了。以上是东森新闻记者张英成、陈丰德在 A350 客机上头的采访报道。